5月17日下午5点30分，重灾区什邡市红白镇金河林矿区传来令人振奋的消息。他们刚刚从那个里面掏出来的。从哪儿掏出来？从那个就垮塌那个房子里面掏出来的。从哪儿掏出来？就从那个就金河了，金河那个砖房嘛，就那个机油厂那个房子。掏出来是个男性吗？女性？可以是个男性，我没看到盖到的。喊你赶快下去通知啊！哦，他们没体力哦。那你赶快，喊我下去给他们走一步，说让他们上去马上救他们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成都电视台的记者决定赶快去帮忙。不晓得你们是从哪个地方抬过来的？从前面。我们从哪儿往抬过来？我们从换下抬。啊，你这儿抬了好久了？我抬了有点久，没有辛苦哦。哎呀，确实感谢我们。已经被卖了5000啊，被卖了5000了。刚才。这天上午11时，矿区的一名老职工听到废墟下有人发出微弱的呼救声，便飞速向山下跑去找人。路上恰巧遇到了这3名从成都赶来的大学生志愿者。志愿者闻讯后迅速赶往那处废墟。此前，这3名大学生已经徒步走了3个小时的山路，并且没有任何专业工具。3名大学生一边用手刨，一边鼓励幸存者坚持下去。2个小时后，这名33岁的叫周志的矿工被志愿者从瓦砾中拖了出来。这时，他在废墟中已经被掩埋了120个小时左右。由于泥石流将道路堵塞，为了不给周志增加痛苦，志愿者们只能边开路边行进。这儿现在我们马上上个坡比较陡，待会儿如果有点滑的话，你看你如果能够使一点力，你就尽量保持平衡，好不好？好。这儿要不到好久就到那个红北镇上了哈，稍会儿。哎，你要坚持哦。好。一定要坚持住哈。你这5天都坚持过来了哈。起。不上肩嘛。不上肩嘛。你们走前面，让自己上去。慢点走。那样说非常危险。好，首先要小心。上来这儿。上来给我上去。1、2、3，起！太难。工作人员。站得好。起。好，起好。好。慢点哈，统一，物资要统一哦。来到坚持过桥休息哈。坚持。正当志愿者们艰难行进的时候，又有3个刚从广东东莞赶来的志愿者和他们相遇了。你那个逼枪，还有口枪，他现在意识很清楚了，主要是腿。师傅，挺住哈。好。快要到了，嘎。为了减轻负担，3名广东志愿者将随身携带的食品留下，并注明可用食品，以便路过此地的灾区群众食用。1、2、3，走，上肩膀。好，慢点。下午4点40分，6名志愿者已经走了近4个小时的山路。由于路上的碎石太多，志愿者们时常被绊倒。就在这场生死接力艰难进行的时候，广州军区某通讯分队赶到了。原来这支小分队是接到上级指令，正在执行转移受伤群众的任务。这边有40多个人。那你们提了有伤员也抬不出来呀？抬得出，就是这些人就上去要把他抬出来。抬出来啊？那不抬出来怎么搞呢？那就是要救他们出来。小分队在对周志进行了简单的医疗护理后，便匆匆与志愿者告别。他们还要赶去营救山上的其他受困伤员。这个地方就是那个到红白镇上塌方最厉害的地方。待会儿就抬他不好过去。这里要抬的话非常困难。这结果。等一下。来，放。那我来接。
后面来。这边，往前面走。往前走。真的太感谢你们了，不是你们我命早就没啥风。那你要坚持。我要坚持，我一定要坚持。哦。一、二、坚持，看着啊。放心嘛，后面的杆子。肩膀扛到起。肩膀扛，手扶到起那个。肩膀扛啊。哦，肩膀扛。肩膀扛到起啊，你需要抓住平衡。生命的接力还在持续，从最初3名成都大学生到成都电视台记者，再到3名广东东莞的志愿者，这个队伍越来越大。军人来了，矿工来了，警察来了。经过6个小时的艰难跋涉，最终周志被安全地送到医院。当时就一种意念支持我嘛，我活下来嘛，我一定要活下来。当时我只要一听到外面有人走动的声音，我就呼救，大概有10多20分钟的样子啊。他们就有人就过来找我，找起来了，然后找起来的时候就把我掏出来。整整5天，周志的妻子和9岁的女儿一直在苦苦寻找他的下落，终于见到了自己被安全救出的丈夫。当然非常难过嘛，天天在四方找他，天天都相信他绝对在活起的。我相信他不会丢下我们女子和我。他现在回来过后有啥子心情呢？心情就多激动嘛！我觉得非常感谢这些志愿者把他救出来，把他抬出来，经过那么远的路，那么辛苦把他抬下来。万幸的是，周志没有受重伤，在医护人员的精心护理下，周志很快就可以康复。周志创造了生命奇迹，但这奇迹其实是很多人一同创造的。正是这样的信念，让埋在废墟下的人们从黑暗中看到了生命之光。正是这种信念，让相隔千里的心紧紧贴在一起。志愿者在行动，他们带来的不仅仅是一些补给，更多的是给了那些劫后余生的人重新生活的信心和勇气。